菜鸟正被一群小混混围攻，他开始慌了。可这群小混混看上去好像不太聪明的样子，被菜鸟一咸鱼打乱了阵脚。就这样，他误打误撞完成了任务。就在要准备收工时，手表上传来其他特工的视频，队友在恐怖组织的老巢被突然释放的毒气全部迷晕。菜鸟知道表现的机会来了，他看了看眼前的废弃零件，似乎想到了什么。他开始了研发工作，将这些零件变废为宝。谁能想到，平时吊儿郎当的菜鸟，在关键时刻居然能用这堆废铁就制作出威力还可以的武器，还有这架可以在空中暗查敌情的无人机。跟上司汇报之后，菜鸟拎起咸鱼便开始行动。本想趁2名守卫不注意，悄咪咪溜进大本营，可咱们的咸鱼是真虎啊！菜鸟感慨，咸鱼可真是个好搭档呢。就这样，菜鸟成功进入敌方大本营，他躲在角落，打算利用无人机寻找 BOSS 的所在之处。然而没过多久，无人机便失控了。菜鸟还在纳闷是哪里出了问题。菜鸟慌了，赶忙举起武器想要攻击，可谁能想到，哦吼，完蛋！咱们的菜鸟能否成功脱险并救出队友呢？